6月，有人从中国黄金的 ETF 里面搬走了150亿人民币，创下了有记录以来最差的单月。如果你手里也有黄金，这个6月大概不好受。金价的半年线2021年以来的第一次收跌，这些数字都来自世界黄金协会最新发布的《中国黄金市场月报》2026年6月刊。而它最有意思的是，同一个下跌的6月，3种钱给出了3种完全相反的答案。散户夺路而逃，金市在一旁观望，央行却在闷声扫货。这里最奇怪的是，就是那扫货的央行，价格一跌，谁不想跑？可他非但没有跑，还逆着所有人加了一大笔仓，买出了历史上最长的一段连续增持记录。同一个价格，同一份数据，他怎么就跟所有人做了相反的动作呢？他到底看到了什么和散户和金市消费者都没有看到的呢？这个问题我们留到最后揭晓。今天我们把这3种钱一种一种拆开，看一下到底谁在慌，谁在稳。世界黄金协会是全球黄金行业最权威的研究机构之一，它每个月都会把中国黄金市场里面的钱从头到尾捋一遍，而这一期恰好把这场罕见的分裂完完整整的摆在了我们的面前。先说好，最后那个逆势买家给出的答案可能会颠覆你对该怎么看待金价短期波动的直觉。那我们就从所有人共同面对的那张牌开始看起，金价为什么在6月突然跌了？先看价格，世界黄金协会这份报告的第一张图画的是黄金过去20个半年度的回报。一路看过来，前面几年黄金基本是往上走的，涨得可欢了。可到了最右边的这2根柱子，也就是2026年上半年，柱子第一次扎到了水面以下，变成了负的。具体跌了多少？6月这个月，伦敦金研市场协会的黄金定盘价，你就把它理解成为国际上最权威的那个黄金的报价，和上海的基准金价双双跌了 11%。 注意，这个 11% 是6月单独这个月的跌幅。要是把镜头拉长到整个上半年，国际金价用美元算跌了 8%， 而用人民币来算跌得更多，跌了 10%。 为什么人民币算下来跌得更狠？这里面有个小机关，黄金是用美元来报价的，这半年人民币对美元在升值，人民币变贵了，同样1盎司的黄金换回来的人民币就变少了，所以本地的跌幅又被人民币的升值放大了一大截。这一跌是2021年以来5年里第一次出现了半年度下跌。那到底是什么把金价从高处推了下来？报告给了的答案指向了一个人，美联储的新主席。美联储就是美国的中央银行，管着全世界最重要那笔钱的利率。上个月货币政策会议上面，这位新主席释放出来的新信号被市场解读为鹰派。鹰派是什么意思？简单的说，就是这位掌门人倾向于把利率往高了摁，往急了收，而不是放水。这一摁就摁到了黄金的软肋上。你得知道，黄金这个东西拿在手里是不生利息的，它不像存款放着不会自己涨钱。所以判断该不该拿黄金，投资者心里有一杆秤，叫做机会成本。我打个比方你就懂了，你手里有一笔闲钱，你可以把它存进银行里面吃利息，也可以拿去买一块金子放着。金子放着不生一分利息，可如果到时候银行利息涨了，你把钱压在金子上，白白错过了那份利息。这就是你的机会成本。利息越高，你拿着黄金的代价就越大。现在你明白了，当新主席暗示利率要维持在更高的位置的时候，这杆秤立刻就倾斜了，利息那头变重了，拿着黄金的机会成本一下子就上来了。再加上美元跟着走强，黄金用美元一算就显得更贵了，需求承压，两头一夹，投资者就开始减持黄金，连期权的仓位都偏向了看跌。报告把这个总结为2句话：机会成本上升，上涨的动能却冷却，
这就是6月压垮金价的2只手。你看，一位新主席在一场会议上一句话，顺着利率、机会成本、美元这条链子传导下来，就让金价出现了5年来第一次半年下跌。这里面的冲突很清楚，一边是市场原本期待的宽松放水，一边是新掌门人要摁住通胀的强硬姿态。被夹在中间买单的是所有手里拿着不升息黄金的人。但这只是开场，这张下跌的牌是3种钱共同面对的同一张牌。真正有意思的是，接下来同样这张牌3个玩家打出了3种不同的打法。第一个坐不住的是散户，他们6月份到底干了什么？先说第一笔钱，散户的钱，也就是黄金 ETF 里面的钱。黄金 ETF 这3个字母是交易所交易基金的缩写。你可以这么理解，你自己在自己的股票账号里面买了一手黄金 ETF， 就间接等于持有了一小块黄金，涨跌跟着金价走，但你不用真的扛一根金条回家，也不用操心存在哪儿，它买卖起来跟股票一样方便。就是因为方便，它也最能反映出散户的情绪的冷热。钱进得快，钱跑得也快。报告的第2张图画的就是中国黄金 ETF 每个月的累计资金流向。2026年这条金色的线一路走到6月，猛地往下一栽，栽了多少？6月份这个月，中国黄金 ETF 净流出了150亿人民币，换算成美元大概是22亿。这是有史以来最差的一个月。与此同时， ETF 手里实实在在持有的黄金6月份一个月减少了17吨。金价一跌，散户的情绪立刻转空了，夺路而逃。报告还提到一个细节，那个月 A 股新开户的人数在猛增，大家的注意力和钱都被股市分走了一大块。到了这里，故事好像很简单，价格跌了，散户跑了，但账本上有个数字对不上。你把镜头往后拉，看整个上半年，中国黄金 ETF 从年初到现在，不但没有净流出，反而净流入400亿人民币，大概56亿美元。这是什么概念？这是有史以来第2强的半年度流入，持仓量算下来，上半年不减反增，增加了29吨，一共到了277吨。等一下，6月份单月跑掉了17吨，创了最差记录，可半年一算反而增了29吨。这2个数字都是真的，他们之所以对不上，恰恰说明了一件事：6月份跑掉的钱和上半年留下来的钱根本不是同一批钱。跑掉的是追涨杀跌的情绪盘，金价一高就追进来，一跌就割肉出去的那一批，留下来的是年初就配置好的，认的是长期避险逻辑的结构盘，尤其是机构。报告特别提了一点，机构投资者在中国黄金 ETF 里面的参与度其实还在上升。这就好比一场突如其来的大雨，先夺路而逃的往往是没有伞的，临时进来避雨的路人，而留下来原地不动的是本来就住在这栋楼里面，压根就没打算走的住户。雨声一样大，可2拨人从一开始就不是奔着同一件事来的。顺带说一句，受这波流出加上金价下跌的影响，这些 ETF 的总资产规模6月份降到了2430亿人民币，大约360亿美元，这是2025年12月以来的最低。不过你注意，这说的是资产规模的大小，跟前面那个资金流进流出是2码事，不要把它俩搞混了。这就是散户这种钱内部的一场博弈，情绪盘和结构盘在同一只 ETF 里面打架，谁买单？6月在高位追进又在低位割肉出去的那批散户买单，一进一出亏的是真金白银。谁相对比较稳？年初就配好6月份按兵不动的那一批。如果你6月份也曾盯着账号里面的那片红字，手指头在卖出那个键上犹豫过，那你多半就是那150亿里面的一部分。
这不是说你做错了，而是说在那一刻你正好站在了情绪盘那一边。散户这种钱给出的答案是慌，那第二种钱买金市的钱呢，他们的答案你可能猜不到，不是慌也不是稳，而是另外一种更令人寻味的分裂。第二种钱是实实在在买黄金的钱，主要是金市。看一下这种钱要盯一个特别接地气的指标，上海黄金交易所的提货量。上海黄金交易所是中国黄金现货最主要的交易场所。所谓提货量，就是各路买家从他的金库里实实在在拉走了多少吨黄金。金店要备货，金市场要开工，都得先从这里提货。所以这个数字就是中国实物黄金需求的一支体温计。提得多说明下游热，提得少说明下游凉。报告的第4张图给的数字是6月上海黄金交易所的提货量是87吨，环比5月反弹了 36%。 乍一看反弹3%6%，非常热闹啊。别急，这里有一个陷阱，这个反弹水分不少。第一，它是被极低的基数衬出来的。今年5月是过去16年以来最弱的一个5月，底子太低了，6月份随便回一点百分比就很好看。第二，金价这一跌，供应链上有些人就趁着便宜做了点机会性的补货，同时买金条、金币的投资需求还算健康，有人在逢低捡货。真正说明问题的是把6月放回到10年的坐标里面看，这87吨仍然贴着近10年的最低位在爬。再看整个上半年就更清楚了，上半年市场一共从上海黄金交易所提走了598吨黄金，同比去年降了 12%， 比过去10年的月度均值低了整整 27%， 低了1/4还多。传统那套中国大妈抢金市的故事正在实实在在的退潮，但退潮里面藏着一个反常的分裂。同样是买实物黄金的钱，内部裂成了2波，方向正好相反。一波是买金条、金币的投资客，金价一跌，他们反而来劲了，逢低吸纳。另一波是买金市的消费者，他们越看越犹豫，金店里的客人变少了。说句你可能有些共鸣的话，今年你要是也动过给家里添条金链子的念头，走进金店的时候，大半会发现柜台前也没有以前那么挤了，导购的热情也淡了几分。这不是错觉，是整个金市消费的温度真的降下来了。夹在中间最难受的是金市场和零售商，一边是下游消费疲软，金市卖不动，一边是不敢贸然备货，怕砸在手里。报告说得很直白，正是金市消费持续疲软，让厂家和零售商在补货这件事上变得非常谨慎，反过来又压住了整体的提货量。所以第二种钱给出来的答案不是慌，也不是稳，而是再等等，看不清。买金条的往里面走，买金市的往外面退，实物这种钱自己就先分裂了。好，我们现在已经看了2种钱，散户在慌，金市在等，在分裂。那还记得开头我埋的那个问题吗？同一个下跌的6月，有一个买家做了跟所有人完全相反的动作，他非但没有跑，还大手笔加仓。散户和金市消费者都没有看到的那个东西，他到底看到了什么？答案马上揭晓。不过在揭晓之前，我先请你猜一下，也是我们今天的一道选择题。6月份金价明明在跌，你猜谁是唯一一个还在大手笔往里面买的一方？ A. 追涨杀跌的散户， B. 逢低抄底的金市商， C. 中国中央银行， D. 期货市场里面的投机客。停一拍，心里选一个。答案是 C. 中国人民银行。他这一买直接把自己买进了一项历史记录里面。可问题也就来了，所有人都在往外跑，他凭什么偏偏敢逆着加仓？他到底看到了什么是我们没有看到的？第3种钱是国家的钱，中国人民银行，也就是中国的央行。
报告里的第5页是这一期我认为最重要的一章，紫色的柱子是央行每个月公布的购金量，旁边那条黄线是黄金占中国官方外汇储备的比例。外汇储备你可以简单理解为国家的那个家底的钱包，里面装着美元、欧元、黄金等等，是国家用来应对外部风险的储备。先看数字，6月份中国人民银行增持了15吨黄金，这是2023年10月以来单月最大的一次增持。别小看这一笔，它把一个记录给续上了。到6月底，中国的官方黄金储备已经连续20个月增持，这是有记录以来最长的一段连续增持。而这个记录可以一直追溯到1979年，也就是说40多年以来的数据从来没有过这么长的连续买入。这一买把中国的黄金储备推到了2346吨，占官方外汇储备的 8%。 整个上半年央行累计增持了40吨。再往前拉，过去这20个月央行一共买了82吨黄金。这里我要特别提醒你一句，千万别把这几个数字搞混了，因为他们特别容易张冠李戴。15吨是6月份这个月买的，40吨是今年上半年半年里面买的，82吨是过去20个月一共买的，而2346吨是家底里现在总共有的存量。一个是当月，一个是半年，一个是20个月，一个是总数，4个尺度，别弄乱了。好，我们现在回到那个悬念，所有人都在跑，为什么只有他在买？央行到底看到了什么是散户和金市消费者都没有看到的？报告给出的逻辑其实很朴素，但也很关键。他说，在过去的20个月里面，全球的地缘政治紧张、贸易秩序重整、金融市场的波动都在升温。在这样一个环境里面，黄金身上的那几个属性，安全、没有信用风险、稳定就被凸显出来了。世界黄金协会在他的2026年黄金调查里面也印证了这一点。这些属性对全球央行来说是真的重要。这套逻辑其实也有活生生的例子。你回想一下2022年的时候，俄乌冲突爆发之后，俄罗斯放在西方国家的一大部分外汇储备被直接冻结了，动不了了。那一下全球的中央银行都被提了个醒。你以为记在别国账上存在别国银行里面的钱就是你的，可真到了关键时候，人家一句话你就变得什么都动不了。黄金不一样，它是实物，捏在你自己的金库里面，不依赖任何一个国家的信用背书，谁也没有办法远程把它冻结了。从那以后，越来越多的国家的央行开始默默地把储备往黄金上挪。中国这连续20个月的增持，就是这股大潮里面的一朵浪花。我要在这里非常明确地停一下，把这句话说清楚，因为它踩在了一条线上。报告说安全、无信用风险、稳定，在描述这段特定的时期里面，黄金这些属性对央行的战略价值，这是报告对中央银行的逻辑的分析，不是说黄金就保证安全、保证不亏。金价6月刚跌了 11%， 它当然会波动，当然可能亏。所以这里不存在什么安全保证，我们说的是在动荡时期，央行看重的是黄金不依赖任何一个国家的信用背书这一个特点。那央行到底看到了什么？揭晓答案，他看到的和散户看到的根本不是同一个东西，是时间尺度和资产属性。散户盯着的是这个月账户涨了还是跌了，是一根月线。央行盯的是未来10年、几十年全球格局会怎么变，是一幅地缘版图。金价这个月跌了 11%， 对盯着月线的散户来说是天大的事，得赶紧跑。对盯着10年格局的央行来说，只是长期建仓路上的一点噪音，节奏根本不用变。这就是为什么面对同一个下跌的6月份，一方夺路而逃，另外一方去按照自己的节奏一个月一个月的闷声往里面加。这里面的冲突就是全篇最尖锐的一处，看月线的散户和看10年格局的央行坐在同一张牌桌上，
盯着同一个价格，却因为时间尺度完全不同，做出了完全相反的选择。还记得前面那场大雨吗？散户看的是这1分钟淋着没有，央行看的是接下来几年的气候。那么这场博弈里面谁受益，谁买单？受益的是像央行这样的把黄金当作长期压仓时不受价格波动干扰，按计划持续买进的一方。当货币信用和地缘风险抬头，这块不靠别人信用的资产就成了压箱底的底气。买单的是把储备或者身家高度压在单一货币信用体系上的那一方。一旦那套信用被地缘政治当作工具，风险就实实在在的落到了他们手上。这不是谁替你做判断，而是这20个月里面双方用真金白银写出来的行为差异，摆在这你自己看。那这对你的钱到底意味着什么？我先把话说在前面，这绝对不是说央行在买，所以你也得跟着买。你我的处境、时间尺度承受的波动跟一个国家的央行完全是两码事，照抄是非常危险的。真正值得你带走的不是一个操作，而是一个问题。当金价短期剧烈波动的时候，你是在用1个月的尺度在看，还是要用更长的尺度去看它？央行和散户在6月份的这个巨大的反差，恰恰给了普通人一个现成的参照。你去想一想你自己到底站在哪一个时间尺度上，然后自己做一个判断。顺便说一句，这种把一个报告掰开揉碎，看清楚每一种钱在想什么的拆法，我们每个月都会做一期。你要是不想错过下一个月的这本账，可以顺手订阅一下。好，这3种钱的主线到这算是付清了，但报告里面还藏着2张单子，像2个旁证，帮我们把谁在慌谁在稳看得更透。期货和海关，他们又透露了什么？这2张报告琢磨不多，但都不能跳过，因为他们从侧面印证了前面的判断。先看期货报告的第3张图，是上海期货交易所黄金期货的成交情况。这里有2个数，一个是日均交易量，一个是持仓量。持仓量专业点叫做未平仓合约，你可以简单理解成场子里面现在还没有了结，仍然压在牌桌上的筹码的总量。6月上海期货交易所黄金期货的日均成交量回升到了每天305吨，比5月份略微多一点点，但你把它放回去比一比，这个水平比2025年的全年每天457吨的均值低了不少，不过仍高于过去5年每天265吨的平均线。整个上半年日均是386吨，翻译成大白话，大家交易的还挺勤快，因为价格波动大，避险和对冲的需求上来了，来回做的人多。可另一头持仓量却在往下走，到6月底持仓量是274吨，一个月降了 8%， 比2025年底更是低了 13%。 如果你看成交量在回升，可能会以为市场的信心回来了，但持仓量这条线会提醒你别着急下这个结论。这一升一降透露出一个很微妙的信号，成交活跃说明大家在频繁的来回做短线，但持仓下滑说明没有多少人愿意压方向。用一个生活的比方，牌桌上大家出牌出的飞快，可谁都不肯把大筹码推出去，压涨还是跌。交易的热闹掩盖不住方向感的缺失，这跟前面的散户情绪剧烈波动但结构盘按兵不动其实是同一个道理。再看一下海关这张单子，报告的第6张图是中国黄金净进口，最新拿到的数据是5月净进口了151吨黄金，比4月环比小降了6吨，降一点跟前面说的批发需求偏弱是对得上的。但有意思的是，跟去年同期比，它反而明显高了一截。原因报告也点了，本地金价相对国际有正的溢价，这个价差让进口商还是有动力把黄金往里面运。所以你看，期货和海关这2张旁证指向的是同一件事，
市场在动荡里面频繁交易，却缺乏方向的共识，实物需求偏弱，但也没有彻底断流。他们没有推翻前面3种钱的故事，反而把那幅有人慌、有人稳、有人看长线的画面又补齐了2个角。那么这6张图3种钱摆到一起，这份报告最后到底告诉了我们什么？我们从头捋一遍，同一个6月，同一份世界黄金协会中国黄金市场月报，同一个5年以来第一次下跌的金价，3种钱给出了3种答案。散户的钱在慌，单月创纪录的流出，可结构盘没走；金市的钱在等分裂，买金条的往里进，买金市的往外退。而央行的钱按照自己的节奏闷声买进了40多年以来最长的连续增持记录。报告对往后的判断也很克制，他说金市消费短期还在淡季，估计仍然偏弱，但如果金价能够企稳，可能会给它带来一些支撑。而投资那一部分的需求接下来会怎么走，也得看金价的走势和股市的强弱。你看，连世界黄金协会自己都没有给一个接下来一定涨或者一定跌的答案，他给的是条件和逻辑，不是承诺。这一点恰恰值得我们学习。回到最开头那个画面，同一个下跌的6月，有人夺路而跑，有人闷声扫货。现在你知道了，他们的区别不在于谁更聪明，谁更有钱，而在于他们看到的根本不是同一样的东西。一个盯着这个月的账号，一个盯着未来10年的格局。金价短期的每一次剧烈波动都会把人分成这2波，所以我把选择权交回给你，也留一个问题给你：6月份那一波下跌，你是夺路而逃的那一批，还是按兵不动的那一批？又或者你就是那个逢低捡货的呢？在评论区讲讲你当时是怎么想的，怎么做的，我也很想看看。屏幕前的大家，到底你是这3种钱里面的哪一种呢？这本账下一个月我们接着猜。